30年都没这么紧张过。我这诚心诚意，你懂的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好日子，嘿，好日子啊！爸，我走了。哎，你睡得这么晚，起这么早，高兴的睡不着觉了吧？爸爸理解你。我今天要不是有会诊呢，我真想陪你一起去。不用了吧，我都多大年纪还有您陪？您还是留下来照顾您的病人吧，王大夫。行，别给我耍贫嘴了，老爸给你熬红粥可好喝了。对了，这还有煎饼啊！不吃了，小军已经在楼下等我了。你着什么急呀？那房子跑不了。来，喝粥。我真的不吃了。哎，让你带俩煎饼。Sarah， 这么着急打探我的好消息啊？不就是买房吗？什么？不是说好了明天来的吗？行了，挂了。3、2、1，干嘛一大早拉着个脸？小心长皱纹。真的吗？这么有危机感啊？我跟你开玩笑的。哎，这是我妈做的鸡蛋煎饼，赶紧吃了吧。我吃不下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去公司，客户要提案。你要去公司？不是说今天不用去公司的吧？谁知道那蒋梅花抽什么风啊？非得今天让客户来公司，来就来吧，还就不告诉我，就想让我难堪。老婆，你知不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这是咱俩最后一关，你要是不去的话，那房子我一个人怎么做主啊？那今天就让你做一次主吧。这是我的那部分首付，我躺着它，枕着睡了一晚上，到现在还热乎着呢。拿好了。还有，这是我的身份证，别弄丢了。你今天没事吧？你就这么信任我？这有什么不放心的？再说了，你一个出纳，这点钱没见过呀？好吧，就凭你对我这点信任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喂，马经理。什么？还有人抢着签合同？喂，马经理，这个房子我们要定了，我老公现在就去给钱。你要是敢把这房子卖给别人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再跟他理论。理论个屁啊！赶紧以光的速度给我把房子买回来。好。没事。哎，可可姐，你今天这衣服好好看啊！是吗？啊，谢谢。王可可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今天不是休假吗？客户突袭，我能不在吗？客户是来看提案的，不是来看脸的。你将美白蚕丝方案做好了吗？难道你有第二方案吗？要不是我，你能应付得了吗？马经理，是我来晚了吗？不是，是你们选的这套房子，现在已经好几家人都看上了。说实在的，你今天你现在赶紧把钱交了，要不然他们就来交。为了你家的事儿，我已经得罪了好几个客户，白白的损失了好几万呢。损失个屁！
你们房地产不都这么骗人的吗？进去签吧。不好意思，让两位久等了。下面由我们公司的小王给两位介绍一下我们设计的新产品。平时给客户不都介绍我是王经理吗？怎么今天就成小王了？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？好吧，咱们开始吧。好，请稍等一下。这 U 盘怎么读不出来了？不会这么倒霉吧？不好意思，他是刚来公司的新手，新手。我怎么又成新手了？这是49万现金，你点一下。首付是50万吧？是50万。拿。对不起啊，U 盘出了点问题，请再稍等一下。你们难道没有备份吗？有，我们还有别的方案。哎，老蒋，拿你电脑给我试试吧。不用了。喂，健健，进来吧。啊，好，马上。哎，你老婆怎么没来啊？证件都带齐了吗？带了呀。身份证一定要的啊。这是我的证件，我老婆的。完了，那就先签你一个人吧，把结婚证复印一下就可以了。结婚证，我俩还没领呢。你们还没领证啊？那还老公老婆喊的。他本人不来，这个字是签不上去的。我叫什么你管我呢？哎，是不是你跟我说的？我只要带着他的身份证，我就可以替他代签的，是不是？我以为你们是两口子呢，到现在才说不是一家人，代签肯定是不行的。你就让我签了吧，过2天我俩就领证去了。领不领证，你们商量着办。领证前代签肯定是不行的，要是出了什么事儿，我可兜不住啊。早就有准备啊，蒋梅花，你跟我来这套。其实啊，我都为你着想，合同一签，这房子就属于你婚前财产，这样的好事儿，很多人想都想不来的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这房子是我跟我老婆一起买，我怎么能做这种事儿呢？说实在的，我们就想挣你一点中介费，不想惹太多的麻烦。你赶紧决定。滥竽充数啊，客户能认可才怪。你让我想想。哎呀，我说你个大老爷们儿，你老婆不在，你就不能为自己做个主啊？你先把合同签了，然后再把这名字加上去，不就完了吗？才多大点事儿啊！这个房子是你妈千挑万选定下来的，今天要不把房子定下来，就算我不废了你，你妈也得废了我。你要是再不签，房子让人抢走了，那1.8万，我们可不退啊！行，今天我还真就做这个主。那个张健健说的什么呀？敢这么用新人，胆子太大了吧？王可可，你是根本没做方案，还是故意让我难堪啊？谁让谁难堪了？客户突然来信，你为什么不通知我？哎，你本来今天休假，怎么突然冒出来了？你冒出来不说，还故意弄出这样的事，你是不是还有别的什么意思？U 盘坏了，那是意外。再说了，我休假还来上班，你这个当经理的应该高兴才是。怎么，这么不情不愿？是有别的意思吧？喂，我说今天有倒霉事儿吧？最现实的问题就是这单的奖金给泡汤了。唉，下个月只能继续减肥了。哎，房
房子买了，媳妇儿娶上，李小娟，你小子离老婆孩子热炕头的日子不远了，你还愁什么呀？你懂什么呀？本来这房子是我跟我老婆一起买的，可是我把她身份证给弄丢了，那合同上只签了我一个人的名字，我怎么跟我老婆说呀？一个女人爱上一个男人，那就是把一切都给你了。你想啊，人家二话不说20多万都给你了，这证明什么呀？证明你已经把这个女人迷得一塌糊涂了。人都给你了，钱已经不重要了，有什么好解释的？话不能这么说，那钱和感情怎么能混为一谈？你说我要是这么做了吧，我就觉得我骗了她，背叛了我们的感情。这虽然说我结了婚就能把她的名字签在那个合同上，但是你说现在怎么去跟她张这个嘴？说什么呀？你也不是故意的呀。只要结了婚，你对人家好一点，钱根本不是个事儿。女人呢，我懂，听哥的没错啊。什么？喂，这哪儿去？王可可，我告诉你，总监，你没戏。就算我当不上，也没你的份儿。原来你是怕我抢你总监的位置，蒋梅花就冲你使这一招，活该你当不上总监。你别忘了，要不是我们这些人扶持你，现在你连经理的位置都坐不上。你还知道我是经理啊？好，那我现在宣布，你的年终奖没有了。凭什么？你说没有就没有啊！我今天买房子，我要还房贷的，别跟我开这种玩笑。开玩笑？你看我的样子像开玩笑吗？别忘了我是经理。上哪儿去？上哪儿去？今天我休假，蒋经理。这么多电话。喂，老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怎么打那么多电话？不是，你怎么才回啊？刚才出了一点状况，我我把你身份证给弄丢了，找不着了。啊？这不过没关系，合同已经签完了。合同签了 ，yes。你不知道，我今天被那个蒋梅花弄得我超级不爽。哼，不过还好，我终于过了你妈那最后一关了。现在我的天空飘来5个字儿，那都不叫事儿。没关系，反正我现在有空，我去派出所补办一张就行了。拜拜。你看看，听哥的没错吧？这时候啊，女人就等着那俩字儿呢。什么俩字？领证啊！哎，不过你可千万别提房子这事儿了啊！别因为房子的事儿人再跑了。哎，领证。对呀，那我明天就去领着证。哎，虽然我没见过你女朋友啊，就听电话里刚才大大咧咧那声，只要你提领证，她绝对不会提看合同这事儿。让你这么一说，我心里舒服多了。我也知道我该怎么做。房子搞定了，就意味着我的婚前条约都完成了。哼，李美琴呀，李美琴，不管你给我设置多少障碍，我都做得到。小俊，我们的幸福生活就要开始了。你问什么呢你？倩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还没问你呢，你干嘛呢？你在那神神叨叨的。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先听哪个？你这还有坏消息啊？还不是我们公司那个蒋梅花，她真是给我杠上了，招了一个什么实习生，拿一坨小嫩肉来挤兑我。啊！
奸细。哎呀，别往后看。健健这儿呢。哎，嫂子，嫂子，嫂子，这是我老公的弟弟，外地大学刚毕业，这刚上班1个星期呢。你老公的弟弟？可可姐，今天的事儿我也挺不好意思的。我嫂子说了，我刚来上班没多久，所以蒋总让我做什么，我自己也挺无奈的。哎呀，可可啊，这你们俩能在一个单位，那也是缘分嘛。什么缘分？你到底哪边的？哎呀，肯定你这边的。哎，健健，这可可姐啊，这做创意是一流，谈客户啊也是经验丰富，你以后多跟她学学啊。可可姐，那以后就多多指教。啊，我这人吧，大人不计小人过。既然他是你弟弟，那以后你也就是我弟弟了。好啦，健健，这是妈让我给你带东西，然后去慢慢吃吧。谢谢嫂子。那可可姐，嫂子，那我先走了，拜拜，拜拜。这就是你说的坏事啊？那好消息呢？好事儿就是我这房子买成功了，我们有房子！俊宝宝，你希望我们的房子是什么装修风格的？巴斯，我希望是爱琴海风格的，天蓝、水蓝，最好我们屋顶有繁星点点，这样躺在床上的话，就像在海边度假一样。哦，还要一个3D 音响，能够听到浪花的。我还想在那个墙上挂一大面海景画报，你说好不好？好啊，都听你的。不过我觉得有一件更重要的事情，好不好？什么事啊？领证。领证？对，领证。老婆，你记住啊，我是爱你的，无论我做了什么样的事情，我最爱的那个人就是你。那你妈呢？我妈她是我爱的另外的一个。就知道。你就别跟我妈计较啊，赶紧上楼睡觉去，睡个美人觉。明天见，老婆。等等，还有一件事情呢。还有什么事啊？户口本。哦，这个我来办啊。明天见。什么？合同刚签就这么着急领证啊？人家可可都答应了。再说买房不就是为了结婚吗？这如果再不领证的话，这显得我多没诚意啊！再说了，你之前不是有一个婚前协议，对不对？最后一条说让我俩有一个共同的房产吗？人家可可做到了呀，你不能不守信用啊！哎呦，小俊呐，妈妈不是不守信用，妈妈是希望你明白，女人大女武，婚后赛老虎。这恋爱呢，它是需要磨合的，是吧？谈朋友的时候怎么都行，好也好，不好也好，不好分了手没关系。但是这一领证可就不一样了，如果不好，你就变二婚了，你知道吗？妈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这婚还没结呢，就成二婚了？不是，妈妈就是说你年纪还小，有许多事情你不明白。那你让我经历了，我不就明白了呀？我们也等不及了。哎呀，小俊呐，小俊呐，妈妈怎么教育你的？千叮咛万嘱咐，你怎么？哎，这个可可也是，怎么就这么把持不住呢？哎呦，跟人家可可没关系啊，让我一个人承担这个。哎呦，你这是真傻呀！哎呀，几个月了？啊？怀了几个月了？你傻呀？妈，你想到哪儿去了？哎，丫头，合同呢？什么合同啊？购房合同呢？哦，
知道啊，在小俊那儿呢。办得还顺利吧？该顺利吧？什么应该不是啊？你没在场啊？我们公司临时有事儿，我就让小俊一个人去了。嘿，这么大的事你怎么能不在场呢？要知道这样，老爸就替你去了。这签个合同有多大的事儿啊？哎，对了，爸，明天我们就要去领证了。真的？哎呦，这样看来你跟小俊的事儿就定下来了哈。哎呀，要不这房子的事儿，你闺女我半年前就嫁出去了。你看小俊这孩子多好啊，我真挺喜欢他的。我看他一定会是个好姑爷。你是不是特别想要像他这样的半个儿子呀？半个哪儿够，我得要整个儿。我一定把他当亲儿子对待。这么快就开始偏心？哟，你还吃小俊的醋啊？是傻丫头，你都没听出来老爸在表扬你啊？会选人。你是说这个购房合同上只有你李小俊一个人的名字，王哥可不知道是吗？对，妈，我呢就是想先把那个结婚证办了，对不对？这表明我的婚姻态度。等办那个房产证的时候，写上他的名字的时候，他才不可能多想。我可不想因为这件事情让他觉得我是一个见钱眼开的人。哦，也是啊。如果这份房子的合同，这份房产算你的婚前财产的话，哎呦，我们是有占王家便宜的嫌疑哦。就是这个意思。结，这婚呐，马上结，越快越好。结，但是还有但是呢。这件事儿啊，你要瞒着可可，能瞒多久瞒多久。不，那结了婚也不说啊？不说，坚决不说。为什么呀？哎呀，听妈妈的没错。妈，那房产证还有好多手续没有办呢，你这可不知道。哎呦，你放心好了，在这之后的事情呢，什么装修房子了、酒店的婚礼了，全由妈妈代理，老妈帮你搞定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老婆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老公了。从今以后，我要加倍的对你好。可是你对我已经很好了。不行，我要像你爸一样爱着你、护着你。那你妈怎么办？老妈是老妈，老婆是老婆。我也会像你妈一样宠着你、爱着你。那我就更宠你，更爱你。为了我们的爱情，要全速前进！俊宝宝，我想去外面看看，不知道外面的海是不是也这么美？你要是这么喜欢海的话，那咱俩的婚礼就在海边举行吧。你喜欢什么样的婚礼啊？我不要婚礼，我想旅行结婚。什么？没有婚礼？这事小俊知道吗？是我和小俊一起商量的。我在问小俊。妈，这不是在商量吗？不是说好了吗？阿姨，这不刚好也是给你们省钱了。哎，怎么这时候还叫阿姨呀？应该改口了，叫爸。妈，停！我告诉你，没有正式的婚礼，我可不敢接受你这口妈。哎呀，亲家母，你看这房子也买了，这结婚证也领了，可以叫妈了。你以为9块钱领了个证就算是结婚了啊？我告诉你，
那我们黎家必须在盛大的婚礼上，向所有的亲朋好友宣布啊，你们王家的姑娘嫁到了我们黎家当儿媳妇了，我们黎王两家结成了亲家，明白吗？哎，这俩人没有婚礼，偷偷摸摸的住在一起了，成何体统？再说了，可可体体面面的嫁到我们黎家来，对你们王家也有面子啊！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我李美琴娶儿媳妇一点都不含糊。妈，要不我跟可可再商量商量。白天的时候不都已经商量好了吗？还说什么呀？是说好了，可是我觉得还可以再商量商量，对不对？旅行、结婚、低碳、自由，这不都说好了吗？李小军，我以前真没发现，原来你在你妈这这么懦弱，连话都不敢说。哎，你哑巴了，怎么一句话不说呢？哦，那个什么，我觉得吧，要不就随他们吧，这孩子愿意怎么办就怎么办呗。老王，孩子们的婚礼怎么能随孩子们的便呢？那肯定是大人要帮他们做主的呀。哎，尤其是你们家闺女啊，岁数还那么大，我可不愿意别人在背后说我欺负她。你必须跟我统一战线。行，就你来定。我也觉得旅行结婚挺好的，可是你不觉得只是为我们着想，就没有为老人家想一想吗？结婚本来就是两个人的事，只要我们两个觉得好就可以了。那你就不想穿上婚纱当回女主角啊？我不是不想，可是我觉得太麻烦了。你要去选婚纱，去选喜帖，找酒店，还要去找婚庆公司。等你这些事情全部都搞定了，两个人傻乎乎的站在台上，被那个主持人摆来摆去的，有什么意思呀？就像那孙茜的婚礼，虽然排场不大，都快累死了。是，我也知道累，可是你不觉得不办婚礼的话，你不觉得少点什么吗？这算是给老人家一个交代，也是给我们一个交代，对不对？没定力。这不叫没定力。你说结婚这是一辈子的大事儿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的婚姻就是这么旅行开始的话，这就马马虎虎开始了。以后你可不要怪我说我不负责任。我不怪你，我自己做的决定，我不后悔。真不后悔啊？不后悔。行，要是咱俩的婚姻不办婚礼的话，别人就不知道我结婚了。要是我公司部门的女孩对我有想法的话，谁？谁对你有意思啊？快说，谁喜欢你？快说，谁喜欢你？你看，急了吧？快说，谁？急了吧？谁？哎，你想想，我财务部门还有女孩吗？讨厌。老婆，就按照我妈的想法去做，行不行？不行。她也是为了我们着想嘛。求你了，老婆。我要旅行结婚，我不行，我就要。王大夫，您是中医院的名医，她李美琴只不过是个妇产科的护士长，而且提前内退了，你怕她什么呀？你别李美琴叫着啊，一点规矩都没有。我怕她干嘛呀？这叫好男不跟女斗，侬晓得啊？我看你就是怕她，装老好人。谁装老好人了？我就是为了考虑你才顺着她的。你婆婆说的也在理，她要是不在理，我早就帮你说话了。再说，她帮你包办了好多事儿，你这偷着乐吧你？谁要她帮我包办了？我看她就是想借着她儿子结婚的机会，自己过当新娘子的瘾。怎么越说越不像话了？不是，我发现你怎么说话那么不着调啊？不是嘛？婚礼的事儿我已经妥协了，房子装修的事儿我可要做主啊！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你的眼光相信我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我想要把这一面墙全都装上我喜欢的墙纸。来，就这个房子了啊！你们看一看，哟，真巧，你们俩也在这儿呢。哎呦，小俊，一会儿赶紧的带着可可离开这儿，他们开始干活了，灰尘太脏啊！就这儿啊。妈，我们还没有定装修方案呢。你们要定什么方案啊？
妈，我们就是想按照我们自己的想法去做一个装修方案。是啊，妈，您看婚礼的事就够您忙的了，装修的事还是让我们自己来吧。行啊，可是可可，我问你一下啊，哎，你有时间在这现场盯工程吗？你有时间跟施工队讨价还价吗？你有时间知道什么是环保工程，什么是隐蔽工程吗？我告诉你，装修的学问大了，你都懂吗？对呀，你不懂的话，你怎么管这些事情呢？最重要的呀，装修要看里子工程，而不要看光好看的面子工程，明白吧？小聚，赶紧把你媳妇儿带走，真的一会儿就脏了啊！来，你们跟我来，去看看厨房这些地方啊，多加一些这个电源板啊，放电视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听听这个墙啊。这就是我的婚姻吗？我能在我的婚姻里做回主吗？可可，恭喜恭喜呀！周六你的婚礼，我们一定穿得漂漂亮亮的给你捧场。谢了。可姐，你婚礼的伴郎找好没有？要没找好，你看我合适吗？我还真想跟你说这事儿呢。你们俩靠得这么近，说什么呢？蒋总，蒋总，你今天真好看啊！我们在聊公事，不行吗？健健，帮我倒杯咖啡。等等，我们业务部的人是用来开展业务的，不是用来倒咖啡做杂物的。我是经理，怎么用人我比你清楚，用得着你指挥我吗？健健，愣着干什么呀？倒咖啡去啊！是。之前不是挺看好人家的吗？怎么现在这么对别人啊？你之前不是特别不看好他吗？怎么突然转变这么大呀？哦，该不会是……该不会是你想多了吧？我只是不看好他做的文案，并不是不看好他的人。你作为公司的经理，更应该从公司的角度出发。好啊。周六全体加班，不准请假。周六我结婚。怎么？加班是为了公司的利益，你结婚，公司的业务就可以不顾了吗？你结你的婚，你度你的假，我没拦着呀。哎，婚礼几点开始？还能花上一整天的时间呀。上班还喝喜酒，一点都不矛盾。我出去去。你去哪儿啊？我想出去找可可说两句话去。没出息，过来。小俊呢？你明天就要结婚了，今天是不能见新娘子的，这是没规矩啊！陪妈妈说会儿话。哦。哎，你看，你小时候的帽子，那会儿你的头啊这么小，现在的头这么大。看这件小衣服，好看吧？啊，哎呦，那会儿的肩膀，哎呦，现在的肩膀。
跟你说啊，这个男人呢，一旦成了家，那就是家里的顶梁柱啊，照顾女人呐，照顾家庭那是天经地义的事儿。妈，我跟可可一定会相互扶持的，而且我一定会把可可照顾好的。这不是嘴上说说的，一定要有实际行动。当他累了委屈了，有你这个肩膀啊，好好的依靠。我是可可的靠背。如果可可哭了呢，你要帮她擦眼泪。妈，我不会让她哭的。这样是最好的。总之呢，你一定要做一个让你的妻子舒心、放心、安心的好丈夫。我一定会给可可一个3星的家。你还别说，你婆婆挑这婚纱还真挺漂亮的。漂亮什么呀？那么保守，一点不好看。我看挺好的。结婚嘛，就要大大方方的，保守点好。老实说，我明天就要嫁人了，有没有一点舍不得？眼睛红了，是吧？红了，真是。我哪有舍不得，真是。好啊，你是不是着急找后妈？所以那么快把我赶出去？你说什么呢，臭丫头！要成家了，赶紧改改你的毛毛躁躁的坏习惯，知道吗？千万别跟老爸年轻时候一样，那个坏脾气，一点不顾及别人的感受，知道吗？我告诉你啊，嫁过去的媳妇儿，凡事都要三思而后行，说话做事儿都要考虑考虑周边人的想法，知道吗？放心吧，老王，我遗传你的那些优点，我一点也不会改的。行，别担心我了，不早了，歇着吧。哎，对了，明天可是你大喜的日子啊，也挺辛苦的啊，你也早点睡。好。君宝宝，喂，老婆，我妈说大婚前夜还是不能见，怕破了规矩。怎么那么多事儿啊？